祝福力甜新年。 Hello 大家好，这里是优酷全娱乐春晚特别节目，让我们欢迎张艺兴。哎，大家好，我是张艺兴。好，非常欢迎艺兴来到我们的这个直播间当中。那这次是第三次登上春晚了是吗？对。那感觉怎么样，跟第一次第二次相比？其实都一样。对我来说，受到这么多喜爱跟厚爱，对我来说是同样等同于重量，就我觉得就希望自己就不负大家的厚望跟喜爱吧。嗯，那你自己的这个紧张程度有没有下降？紧张程度唯一下降的就是走那条道，从那个待机室走到那个演出厅的那条道，确实是没有以前那么紧张了。嗯、但是其实上舞台之前那个紧张程度是一样的，嗯、还是面对所有的观众朋友们，就是其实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大家都会觉得我会很轻松啊。就其实每越多来一次，可能对别人来说。可能会因为我的舞台并不一样，对吗？我要是每年过来表演一样的舞台，说不定能轻松些许，但每年的舞台都不一样。嗯，因为你给大家的感觉就很松弛啊，然后又是比较擅长歌舞类型的，所以大家就会觉得你很能控制住。其实没有，其实每一个舞台都其实因为有那么多观众在看，每个舞台都值得更好。嗯，那这次为春晚准备了大概多长时间？其实这次为春晚准备的主要就是彩排，主要是在彩排，因为这是一个纯唱歌的节目，表演嘉宾一般都是在唱歌，然后呢舞蹈是由后面的舞者跟舞蹈团队负责，还有一些舞美就是各种各样的绚丽多彩的一些舞美啊，灯光啊，包括一些装饰啊什么的，整体加上现场的观众，整体才能呈现，包括所有的导演才能呈现这样一个舞台。对，我们只是这个舞台中的一个小部分。嗯，那这次跟搭档，比如说周冬雨啊，还有这个迪丽热巴等等，跟他们合作有什么样的感觉吗？就觉得可爱甜美的两位小妹妹。嗯，然后其他的呢？然后其他的就是帅气的前辈，有钟汉良老师，还有凤凰传奇老师。嗯，啊，对自己有什么评价吗？自己就是自己就不好意思夸了。也没有，自己就是。好，那我们来问一下好了，因为你去年在这边采访的时候说没有给自己的表现打很高的分数，觉得有很多不满意的地方。对对。那今年呢？今年会不会分数提高一点？稍微提高一点点吧，提高个一两分可以。哎，对自己的要求真的是很高。嗯。那其实年三十在这边表演就意味着不能和家里人一起了，那会不会有一些小小的遗憾？没关系，给大家带来欢乐，大家开心就好。然后我们团队也把时间，调配得非常好。然后现在只要我做决定说，如果是我要去做音乐，那就去做音乐；如果要回家休息，就可以回家休息。啊，大概有一些小的一个假期。那2019年对自己有没有什么期待和愿望呢？2019年其实希望一切都好吧。嗯，好，谢谢。谢谢。我们也希望你心想事成，一切顺利。好的，谢谢。